上次那只掉到水里了，再给你一只。风前月下，冬青花开。刺青自己，是不是很熟悉呢？你的伤口还未痊愈，不好好休息，又何必为我做这些呢？只不过赠你一只冬青之罢了，何必如此感动呢？ 这世上，只要你喜欢的，我都会亲手放到你面前。你明知道我说的不是这些，你屡次犯险救我，值得吗？我说值得就值得。 再落步，刺，再刺，这个时候又扣回来。没想到你看起来柔柔弱弱的，倒是很能吃苦的样子。当年小叔逼我练功的时候，练得我浑身酸痛，我每天就想着怎么躲开他。你倒好，每天主动跑过来找我。我虽然没有冬月姐那么武功高强，但至少以后遇到什么危险，我能保护我自己，不会连累你们。 你一定可以的，你好像比我还相信我自己呢。你和别人不一样，你可是第一个站在我身前保护我的女孩子。也是，那说明我胆子大吧。反正我保证，你只要好好跟着我练，日后肯定比冬月还厉害。不过你力气太小了，更适合练飞镖。我已经托人打造了一套，改天教你。没想到你还挺有心的嘛，有一点小师傅的样子啦。 我们继续吧。殿下，发生什么事了？此事与冯尚书有关，冬月大人和冯尚书关系密切，还是不要过问的好。 冬月如今是御风阁的人了，身为知政，辅佐我统领监察事务，他有权知道此事。几个月来，兵部侍郎吴雄借清点库存，将部分军械以好冲刺，当成报废物资，在库存清单中购出。那批军械现在何处？不知所踪。 你是怀疑冯熙勾结吴雄，倒卖军械？这是兵部尚书殷实发现的，联系吴雄的人似乎与陆远同那边有关。你的意思是，这些军械都是要卖给陆远同的？吴雄进入兵部是冯熙举荐的，最近有人看到吴雄频频出入冯府，这件事。 断不可能是吴兄一个人干得出来的。冬月，我知道你与冯熙关系很好，但此事非同小可。贩卖军械的事一旦坐实……
我相信冯曦不会做出这样的事。我也希望，他最好没做过，不然的话，他是没人能保得了的。 你是不是觉得我跟冯曦一直都是势不两立？其实我与他也曾有过一段同幽共息的日子。当日，冯家尚未败落，冯曦奉诏入宫伴读，可能是他的运气不好吧，被指给了我这个不受宠的皇子。别的伴读都仗势横行，唯独我，要依赖着他帮我出头。 你是何人？我叫冯曦，是御史台冯大人的小儿子。从今日起，奉诏入宫伴读。殿下，您不冷吗？我自然是冷的，只不过这一项少有人知，宫人内侍相互勾结，连我的分离、炭火也要克扣。哼，你好歹也是皇子。 竟没人管吗？我母妃早逝，父皇忙于政务，此处虽不是冷宫，只胜似冷宫。你若有好的去处，便不要在此浪费时间了。殿下，人必先自重，而后人重之。你也未免太软弱了些吧？他虽然只比我大三岁，却有着霹雳的手段，连大胤的龙嗣也敢虐待。 竟也不怕被告到陛下那里去，殿下心慈手软，而我却是一个混不吝的小子。你若不替殿下好好准备奋力、衣裳、木炭，日后我见你一次打你一次，听见没有？是。说来也怪，他来了之后，宫中便再无人轻慢于我。 那为何现在形同陌路？哦，不对，简直是水火不容。冯曦为人偏激，爱恨分明。他对我好时，是一心一意的护着我；可遇到他不喜欢的人时，也会竭尽全力置他人于死地。我曾经劝过他，可他反过来质问我：如果对所有人都一视同仁，是否对自己在乎的人来说？ 也是一种不公平，我竟无言以对。可直到有一日，他不再是为了喜物，而是为了权力对付别人的时候，才触及了我的底线。殿下，我能明白你的想法。我绝对不会让任何人冤枉他，但我也不会偏帮他。贩卖军械一事，我势必追查到底。更何况。 这是扳倒陆越冬绝佳的机会。殿下放心，我会尽快调查此事。冯大人。 冯曦果然可疑。秦晓，殿下，冯曦今日去了吴雄的私宅。或许冯曦跟吴雄有私交呢，这并不能说明什么。